接下来看一下第3题，来注意哦，这边开始就是比较是真的在玩动量手的概念，好，来注意哦。好，来看这一题啊，来看这一题，这也是联考题哦，看一下。好，这里有一艘船，2个人，2颗球，来看一下这个情况，看一下。好，那发生什么事呢？注意哦，这个人他说，甲跟乙啊，分别把球丢出去，好，他们2个个别把球丢出去啊。好，那我们一个一个来了啊，一次算2个，可能会你觉得有点复杂，先一个一个来。甲把球丢出去之后呢，这个船会怎么样？会有后坐力，没错，再往左边。OK， 好，那一样道理，那乙呢怎么样？也丢出去，好，来注意哦，而且注意哦，它是等于它是-2v0哦，它有个负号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换个角度讲，如果不看甲，乙丢出去的话，船会往哪边？往右。对不对？那2个同时丢嘞，2个都同时丢，如果速度一样，它其实船还是没有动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它因为它速度比较快嘛，所以怎么样？你要先知道是船跟人会怎么样？其实会往右边，往右边跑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所以重点就来，所以第一个概念在这里，所以这时候你要怎么样？这个整个过程，注意哦，这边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要强调一下哦。因为怎么样？注意哦，这个很重要。因为什么原因？很多同学会这边有个很常见不好的写法，很多人会写，甚至有些老师会这样写，就是啊，因为动量守恒，所以怎样怎样。注意听到，动量守恒不是原因，动量守恒是结果。你要去想清楚什么条件下会动量守恒。好，那我们讲过嘛，什么条件？因为怎么样？不受外力，这很重要哦。好，所以怎么样？所以动量守恒，这个才是重点。好，这要注意的哦。OK， 所以像我们之前那个，我们高3在考模拟考写非选的时候，我们都要求同学如果没有写这个，就直接写动量守恒，至少要扣1分。好，因为你观念上不是正确，好，要注意。好，那动量守恒说出来简单嘛，就原来的动量，我这样写啊，原来的动量等于后来的动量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丢球之前动量等于多少？等于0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丢球之后呢，有几个动量？先变成。有一颗球向右 ，OK， 另外一颗球怎么样？向左，可以吗？好，最后呢怎么样？因为2个人跟一艘船是一起的嘛，好，所以注意哦，这时候呢他们的速度就变多少？表示 v'。好，那我把 v' 算出来啊，所以 v' 等于多少 ？OK， 好 ，v' 这里多少？就等于呢。大 M 加2M 分之怎么样？注意哦，这边加起来是负的 M 等于 V0， 移过来变正的啊，所以小心哦，答案是正的哦，这个正很重要，正的代表它速度向哪边？向右啊，这个很重要。这是我提醒你的啦啊，算出来其实就正的就是了啊，所以 V' 是向右。好，第二小题它是怎么样？那如果呢，乙呢没有接到，如果乙接到球，甲漏接了，好，最后简单讲就乙接到了，好，就甲漏接了，好，那最后呢，船的速度变多少？那我再讲个简单的观念哈，乙接到球，如果甲接到球，结果船有没有到？就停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接到之后，大家又都是静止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因为大家速度一样，那就跟回到原来的情形啊。可是它怎么样？重点来了，甲漏接了，好，那甲漏接的话来看一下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就来考虑这个情况，就考虑怎么样接球的过程啊。今天我们就只看乙接球这个过程啊，乙接球的前后怎么样，动量也是怎么样守恒嘛，有没有 ？OK， 好，那我再画一下，这个我再画个示意图啊，你体会一下啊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接球前后怎么样？就有这个家伙他漏接了嘛，就不要理他了啊。我们来看这个家伙，他接球嘛，好。注意哦，那接球之前我的速度是多少？注意哦，接球之前球是有个速度 v0哦，有没有？而且怎么样？船有一个速度是怎么样？是 v'， 可以吗？我接到球之前是这样，好，
重点来了，我接到球之后变怎么样？大家一起跑了嘛，就变成 v 怎么样 double prime。好，你要看懂这个示意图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它分成接球前跟怎么样？接球怎么样？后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接球前的话，动量注意哦，接球前的话，球有动量，船也有动量。好，所以接球之前呢，动量是 m 0 v 0，有没有？加上怎么样？船的话是一个船两个人，好，乘以 v prime。好，那这个概念算出来了，等下再带进来。好，接球后的变多少？变成呢，全部都在一起了。好，这个我就把它叫做合体，有没有？因为它们最后呢合为一体，好，一起动，我把它叫 v double prime。这样可以吗？各位，就接球前后动量是好 ，OK 看好。好了，注意哦，这个你把 v prime 带进来，就会发现其实还蛮神奇的啊。看到这边得到大 M 加2M 分是怎么样 ？M 0 v 0，有没有？结果你会发现怎么样？刚好分母是可以消掉的。所以左边其实变多少？变成呢2M 0 v 好，所以呢我的 v double prime 就出来了，好，就得多少？就等于呢大 M 加2M 加 M 0，好，分是怎么样？2倍的 M 0 v， 好，而且是怎么样？正，好，代表向右。好，那你可以想见的，就是我本来2个都是向右的，那因为球的速度比较快嘛。所以它追到我之后撞上去之后，我的速度就变得更快一点，好，会比原来稍微更快一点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你要去熟悉这些动量守的概念这些。你可能就刚刚，因为对，刚刚是球都丢出去之后，球在飞的时候，其实船没有这个速度。OK 好，那理论上是2颗球都要接到，但是它漏接了嘛，我就不理它，我就只去算它接球前后的动量是吧？这样可以吗？第二题第一小题那个80是它爆炸之后的水平初速，爆炸之后的水平初速。OK。好，你这题就真的是在玩动量的概念，好，而且这一题还算简单哦。等一下后面的话，还有更麻烦是相对速度的问题。这题它很好心就可以说啊，它丢出去速度各是多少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可是你要知道，我把球丢出去的瞬间，其实我有个速度，其实球出去真正的速度跟你丢出去的那个，你站在地上丢出去，跟你在船上丢出去速度会不会一样？其实不会哦，你用不到。举个例子哦，我再举，比方说你投篮嘛，像我们一般你投篮都 OK， 你坐在轮椅上投篮，投出去的球是会不会跟你站着投一样？不会，因为你有后坐力，你有后跑效速度，好，所以后面这个是比较简单，但是这个其实比较不合理。好，你球出去输多少，其实是你还要真的再去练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不过这个是比较简单的问法，好，你看，好，大概第5题就有相对于这种情况。